这群女人突然发现，她们被人用绳子捆住手脚，绑在了椅子上，而房间内的定时炸弹还有不到半分钟就会爆炸。千钧一发之际，一名短发女站起身来，推倒了桌上的设备，随后她又用力一蹬腿，将自己摔在地上。她艰难地捡起地上的玻璃碎片，想要割断手上的绳索。此时留给她的时间仅仅只剩下20秒，她也成功割断了绳子。但是此时想要拆掉炸弹已经来不及了，她只能帮身边的英子解开绳索，能救一个是一个。眼看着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仅仅剩下不到10秒的时间，无奈两人只能放弃解救剩余的4名队友。随着一阵巨大的爆炸声从上面响起，两人也成功在最后一刻跳下阁楼，幸运地活了下来。这也意味着他们通过了加入女子特别行动队的最后考验。但这仅仅只是一个开始，接下来他们的任务会更加凶险。为了从卖国贼警督手中拿到爱国青年的名单，英子以名媛的身份混进了警察局。可就当他拿到名单想要偷偷溜走时，却在舞会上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。眼前的男人正是杀死自己姐姐的凶手。他抬手一枪想为姐姐报仇，却正好